欢迎收听华瑞投银观点。据野村证券分析师最新报告指出，虽然日银官方在4月会议后宣布维持基准利率在 0.75%， 但这本质上是一次极度鹰派的按兵不动。市场正感受到一股强烈的货币紧缩气旋正在成型。最令投资人震惊的是决策委员会内部的剧烈分歧，竟然有高达3位委员公开对现行利率维持政策投下反对票。除了早已被标记为鹰派领头羊的高田创委员之外，原本立场较为审慎偏向观察的田村直树也加入了提议升息的行列。田村直树回顾了他在2月13日的演讲内容，当时他还在等待2026年度春斗薪资谈判的最后一块拼图，而现在他显然已确认薪资增长将足以支撑物价目标，甚至认为利率若长期低于 1%， 将无法有效抑制过热的通膨。中川顺子委员更是首度明确表达了对通膨显著向上偏离的恐惧。由于他的任期将在今年6月29日正式届满，华瑞认为这让即将到来的6月份会议成为他卸任前的关键一战。他极大几率会使出全力推动升息，为日本利率正常化画下个人据点。这种前所未见的内部分裂预示着日银内部的力量天秤已发生质变，内部共识已从观望转向必须行动。投资人必须正视日银决策核心已全面鹰派化的现实。野村分析师进一步深入拆解了中东局势对日本的多重威胁。这种地缘政治冲突不只是能源问题，而是从3个核心层次反噬日本。首先是价格端的供给约束，油价飙升直接导致贸易条件恶化，当进口成本远高于出口获利时，日本企业的实质利润会被迅速掏空，让本就疲软的实质薪资被输入型通膨再度大幅侵蚀，民众购买力消失。其次是数量端的供给约束，这对高度依赖进口的日本来说是致命伤。能源与石油产品的采购困难将直接导致制造业产能利用率下滑，甚至引发汽车、化学等关键产业链的连锁中断，进而重创经济成长。最后则是需求端的全面萎缩，这是一种心理层面的防卫机制。企业因为成本不确定性而延后原本的资本支出与扩厂计划，消费者则因为生活成本沉重，导致边际消费倾向大幅下降，形成恶性循环。日银在最新的展望报告中毫不避讳地大幅上修了物价数据，见2026财年的核心通膨预期值从年初预测的 1.9% 一口气狂跳至 2.8%， 甚至连剔除能源后的核心通膨也上修到了 2.6%。 华瑞认为这代表日银已彻底放弃通膨只是暂时性的幻想，物价压力已经像病毒一样扩散到日本实体经济的每一个末梢。即便日本的经济成长预测已从 1.0% 下修至 0.5%， 日银依然展现出即便经济停滞也要升息的强硬姿态，因为他们深知长期高通膨对经济的破坏力仰高于升息带来的短痛。在政策声明的细微字眼背后，更隐藏了战略性的巨大转变。日银罕见地修改了描述未来货币政策走向的关键框架，他们直接删除了随经济活动与物价改善而调升利率的措辞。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警讯，意味着升息不再需要与经济成长挂钩。这等于向市场宣告，就算景气不好，只要物价太高，日银也会升息。相反的，他们改为强调会观察金融环境与金融条件的整体表现，并在声明中主动提及要考虑未来调整的时机与节奏。野村分析师在报告中特别指出，这种措辞在日银历史上极为罕见，因为这代表日银已经在为更快速、更高频的升息节奏铺路。这不再只是为了防守通膨，而是为了主动缩减货币宽松的空间，以应对中东地缘冲突可能带来的极端长尾风险。华瑞认为，这种转向反映出日银极度担忧物价会失控上涨，即便中东局势导致全球贸易放缓，日银也不打算继续放任低利率。目前衍生性金融商品市场的交易数据显示，投资人对6月份升息一码的预期几率已从原先的 65%， 在4月会议后迅速攀升至 70%， 而到了7月份，累计升息的几率更被推升至 96%。市场几乎已经认定日本的升息大戏在今年夏季就会进入高潮，任何低估日银决心的看法都可能在未来2个月面临巨大的财富重新洗牌。与此同时，日本长期债券市场也正陷入前所未有的情绪混乱。
10年期日本公债殖利率在4月中旬一度飙升至 2.49%， 这对于长期低利率的日本而言是一个极度危险的讯号。虽然随后小幅回落，但在4月底又再度冲上 2.48%。这种殖利率的居高不下，引发了市场对日银反应落后的强烈质疑。投资人开始担心日银的步伐已远远跟不上全球通膨的现实。这种债券市场的动荡将直接垫高企业的融资成本与房贷压力。再加上日元汇率目前在160关卡附近展开惨烈的保卫战，投机性空单部位已累积至2021年以来的历史最高点。这也让日本政府随时可能入场干预的风声传遍整个市场。野村分析师指出，日元持续性贬值所带来的输入型通膨压力，已经让植田和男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政治压力与社会民怨。因为高昂的物价正在引发基层家庭对货币政策的极度不满。为了不让日元汇率彻底崩盘并引发更大的社会动荡，日银现在唯一的选择就是加速升息，透过缩小与美债之间的利差来缓解这场汇率与通膨的双重火烧。华瑞认为，投资人应密切关注5月12日发布的审议委员意见摘要，这份摘要将揭露3位鹰派委员具体的投票逻辑与激进程度，同时也要留意5月中旬即将访日的美国财政部长 Scott Bessent 的观点。任何关于美日财政或货币政策协调的消息都可能引发市场巨震，特别是那些高度杠杆操作日元利差交易的机构，目前正处于极高风险区。野村认为，这份研报揭示了日本货币政策最为冷酷的转折点，日银已从原本的被动防御正式转变为主动攻击的鹰派姿态。这种停滞性通膨的阴影正在笼罩整个东亚金融市场，特别是当霍尔木兹海峡的通行安全受到长期威胁，原油价格高企时，能源进口成本的2次冲击将成为日本通膨爆发的催化剂。6月份的会议不仅是一场关于利率的决策，更是日本政府财政扩张与日银紧缩意志的正面对撞。随着日本政府即将发布关于消费税削减与财政管理的最新报告，市场对于日本国债利息支出负担的担忧也将会正式浮上台面，这可能会导致日本政府债务信用的重新评估。华瑞认为，现在就是投资人重新盘点资产抗风险能力的最后时刻，尤其是那些高度依赖廉价日元资金的海外资产以及日本本地房地产。在实质薪资成长真正能抵消 2.8% 的通膨怪兽之前，日本的民间消费将会面临一段极其寒冷的衰退期，这将直接反映在财报上。面对这场即将在6月引爆的升息深水炸弹，投资人应考虑提高避险资产比例，并审慎应对日债殖利率的进一步攀升。保持充足的现金流与高流动性资产配置将是今年的生存核心。日银的鹰派转身已经完成，接下来的市场震撼弹才正要开始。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，欢迎追踪华瑞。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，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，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。